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昨天带大家就是看了上面的狗狗，然后就是挨个区域都近距离的看到了。然后今天就是带大家看一下下面区域里面的每个区域的狗狗。咱们下面还有5个区域呢，5个区域就是近距离进区域里面给大家录视频。因为每次录视频就是站在墙上或者站在高处往下录，大家狗狗也看不清。这一次的话就是近距离给大家录，完了就是有姐姐们说想看哪只狗，我也看到了。然后明天我就是会把大家想看的那些狗，就是录个视频给大家整理出来，一起让大家看一下。同样还有一件事情就是跟大家说关于我们直播遇到的一些问题。直播间就是每次下播之后，许多人私信都给我往过送狗的。有的人私信我说我这里救了一只狗狗，然后治疗好了，但是我没能立意养，能不能送到我这里？全部被拒收了，因为现在咱们基地我不敢接收狗狗了。许多人送狗的时候，他们都会承诺我说送过来的时候给出什么狗粮啊、绝育费用啊、这个费用那个费用的，但是我一旦把狗狗接收了之后，他们就丢下，不管不问了，所有的费用都我自己承担了。这么多年上这种当，我上了几十次了，所以我现在是真的不敢再接收狗狗，然后全部都不敢接收，又开始叫了，叔叔从下面上来了，又开始叫了，尤其是来财，大拉开，看看叫的，这声音爽不爽？这听得特别爽，这声音。有时候一到晚上，这集体的狗狗就全部叫开了，从上到下所有的狗狗全部都发出了嘶叫声，老恐怖了。然后就是关于拒收这个问题，因为这几个月直播，想给我们送狗狗过来的人至少有几百个人吧。有的在家里面说是太忙了，工作时间没时间照顾了，养的小狗狗能不能送到你这里？有的是救助的没能力养了，能不能送到我这里？我全部给拒绝了，并非说是我不救助了，我还会救助，但是别人送过来的我不会去接收了。如果大街上遇到那些可怜的狗狗不救的话，它可能就死路一条了。那样的话，我会选择去把它救助回来，因为至少救了它，它能活下来。但是如果说是别人救助的，或者是别人不要的狗狗想送到我们这里，从现在开始，反正今年开始我一直都不会接收了，除非说是一次性给上我们10年的费用。像今年接收的那5只，那是没办法了，那是一个丽姐，她也是现实中特别好的一个救助的姐姐，然后我也知道她的难处，所以我就把那5只接收了。那5只的话是给了3万块钱的费用，前后一共。但是5只狗3万块钱哪够呢？其实我跟你真正跟大家来说，一只狗1个月前后所有开销算下来300块钱，没有300块钱一只狗的费用1个月完全不够。5只狗的话就是35，一个月1500，一年的话就是18000块钱。所以说是这还不算其他狗狗生病，狗狗生病是意外情况，所以说是真不敢接收了。现在唯独就是能把我们这些狗狗养好，我做到就是心安理得，不昧着自己良心，让这些狗狗吃饱喝足，生病了有能力去医院治病就足矣。这就是现在唯一我想做的事情。接下来带大家看看下面5个区域吧。先从中间区域开始带大家看吧，这是咱们的中间的区域，看中间的一个区域，这是中间区域，就是经常在楼梯上跟上面的狗狗打招呼，特别开心。看，明亮3条腿，你别看它跑起来老快了。大宋也好了很多，这地板砖一点都不耐脏，几天就糟了。这个地板砖，凯恩如珠如宝，
小如哥、小如宝。这是重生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一点都不耐脏，地板。它们因为一尿它不渗，好像也渗下去了，渗下去了就成了一片一片的了。然后这个重生区域，然后它们自由进出。天气冷了嘛，天气冷了就把洞都给它们打开了。之前天气热的话，就是白天把洞封上了，但是现在天气比较冷，然后白天也给它们把洞打开了，让它们自由的进出吧。这样就没那么冷了。天气热的时候还好说，天气热的时候咱们就把屋子关了，不让他们自由进出了。但是现在天冷了，天冷了就让他们自由进出。带你们看看屋子里面吧，看看狗狗们的屋子里。这是下面狗狗们的屋子里，屋子里面全部给他们放上了床。上面的屋子门也打开了，因为现在天冷了，就是白天晚上都给他们打开，不让他们在外面了。天气冷了，该让他们回屋子里就回屋子里，但是他们进来就是撒尿拉屎呢，看着地下的尿一片一片的，所有屋子全部给他们像这个样子，整齐的把床给他们放了上去。这是狗狗们的屋子里面。这边是我们的泰迪区，给大家看看这边泰迪的狗狗。现在狗狗们全部都回屋子了，然后全部都在屋子里面住着。白天也是，看那有个洞。前段时间咱们这个洞没开呢，是因为就是开了之后，狗狗们在屋子里面撒尿拉屎，然后增加很大的工作。然后这个洞呢，就是前段时间一直堵着，白天比较热，就让他们在外面玩。但是现在天冷了。咱们就把这个洞打开了，让他们自由进出。然后每间屋子里面都给狗狗们配备了好几张床，这个床全部洗得干干净净的，给他们配备到屋子里，这样他们可以直接进屋子里面睡觉了。这就是咱们下面的几个区域，包括我屋子那边也有狗狗们的区域，带大家看看我屋子那边吧。这是咱们下面的狗狗，小绿宝、雪宝，然后来福也出来了，来福又被咬了。然后就把它给放出来了，然后小恩、pin头、晶晶、咖啡、柔柔、小博士，这是咱们下面的一个区域了。反正屋子的门开着，他们随时随地都可以进。早晨拖一次地，晚上拖一次地，就是一天拖2次地。这是咱们下面的一个区域了。反正所有区域都安排好了，狗狗们的一个住的地方、睡的地方，晚上也不会让他们睡在外面。白天他们想进屋子的，也可以进屋子里。看看，就让他们自由自在的在外面玩。泰迪修完毛之后，毛都还可以，没有太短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记录狗狗们的生活。